绝，我是白痴可以了吧？你问我不难过吗？你每天弄一大堆我根本记不住的东西来刁难我，我就是记不住啊。如果你要跟我在一起，是要把我变成另外一个人，变成一个一张嘴就可以吐出文章的人，那你为什么要我呢？你为什么不要晴儿呢？我看你跟他更配，你娶她好了。你真是莫名其妙啊，你。你才莫名其妙呢，你一千个莫名其妙，一万个莫名其妙。哎，我阿哥，你先在气头上就少说两句吧。你现在说什么都是错。